酸雨是雨或其他形式的异常酸性降水，这意味着氢离子含量升高， pH 值低。大多数水包括饮用水的 pH 值为中性，介于 6.5 至 8.5 之间，但酸雨的 pH 值较低，平均在4至5之间。酸雨的酸性越强，其 pH 值就越低。酸雨会对植物、水生动物和基础设施产生有害影响。酸雨会对植物、水生动物和基础设施产生有害影响。酸雨是由二氧化硫和氮氧化物的排放与大气中的水分子反应产生酸引起的。人们发现酸雨会对森林、淡水、土壤、微生物、昆虫和水生生物产生不利影响。在生态系中，持续的酸雨会降低树皮的耐久性和植物群对前旱、炎热和寒冷以及害虫入侵等环境压力的敏感性。造成酸雨的硫和氮化合物的主要来源是人为的，但氮氧化物也可以透过雷击自然产生。二氧化硫是火山爆发产生的，人为的，但氮氧化物也可以透过雷击自然产生。二氧化硫是由火山喷发产生的。自1970年代以来，各国政府一直致力于透过空气污染法规来减少二氧化硫和氮氧化物向大气中的排放，这些努力得到了回报。从20世纪60年代开始，人们对酸雨进行了广泛的研究，并公布了有关其不利影响的资讯。造成酸雨的硫和氮化合物的主要来源是人为，但氮氧化物也可以透过雷击自然产生。二氧化硫是由火山爆发产生。酸雨对环境和人类基础设施的长期影响可能是毁灭性的。酸雨会对植物、水生动物和基础设施产生有害影响。酸雨是由二氧化硫和氮氧化物的排放与大气中的水分子反应产生酸引起的。人们发现酸雨会对森林、淡水、土壤、微生物、昆虫和水生生物产生不利影响。